我们要来看很精彩的屁屁超人与直升机神犬的笑呵呵杯篮球赛第58页。要仔细听哦，因为这一集的内容非常紧张，非常精彩哦。好，开始咯。在补好装校围巾前，偷校课老师没办法带小朋友捐的校回家。对，上一集因为被校长偷走了，然后因为战斗之中，这个装校围巾爆炸了，所以呢，他必须要把它补好才可以使用。那他就不能收集校啦。屁屁超人便找了神秘班的同学，下课后一起到师母那里说笑、搞笑、开玩笑，将笑容和笑声都装进大布袋里面。可是累积笑的速度实在是太慢了。对呀，因为本来这个师母，这个发笑课师母她是要收集这些笑送给小朋友的，然后在上次的战斗中一次全部炸光了。那现在他等于是没有东西可以送小朋友了，怎么办呢？那这个屁屁超人他们就想了办法去说说笑笑，可是这样子还是很慢呢。然后呢，他就说啦，后面继续说了。古人说，送人一条鱼，不如给他们钓竿。大家一起想办法。可爱公主呢，一边发点心一边说：“我们搜集笑送育幼院小朋友，怎么发都会发不够的，不如办个活动，想办法让他们自己笑哦。”哇，这个可爱公主非常的有智慧呢。想想看，如果你一直跟人家拿东西，一直拿东西，可是总会有拿光的时候如果你自己有办法制造这些你想要的东西，是不是比一直跟别人要更实际呢？所以要让自己有能力变成可以制造你想要的东西的人。比如说你想要快乐，你就要自己制造快乐，对不对？这个公主很厉害的，她很有想法。然后呢，大家觉得这个主意不错，于是由师母策划，偷校课老师执行，向神秘校长提议。要在学校办活动，还是要跟校长讲咯。令人意外的校长居然一口答应呢，并且决定举办篮球比赛。该不会校长有什么奇怪的阴谋吧？果然他下面就解释咯，校长为什么要给他们办篮球比赛呢？他说由大人组队挑战小朋友，什么听起来就超不公平的耶。校长可不是想做善事哦，他明白大人和小朋友相比唯一的优势只有身高。为了扳回颜面，校长企图利用身高最能占便宜的球类比赛来报仇。哇，果然这个校长还是想报仇。笑呵呵杯篮球赛比赛当天，发校课师母邀请了育幼院的小朋友，而小朋友当然是为小朋友加油咯。好，小朋友队主要呢成员是神秘班的学生。先发球员为屁屁超人、哈欠侠、模仿王、怪女孩和可爱公主。他们每一个都有超能力，但是他们的对手大人队也不简单哦。它是由神秘校长、校长夫人、骑驴老师、督学先生和家长会长组成的。好，64页。偷校课老师和发校课师母负责招待育幼院的小朋友，好花骑士担任啦啦队队长。Hello， 各位小帅哥、小美女，大家跟着我跳波浪舞！哇，你们有看过电视上那个棒球比赛吗？是什么？有一些漂亮的大姐姐会跳那个什么啦啦队舞我没看过我不会跳，但是我常常看他们跳，很好笑我们家的小朋友都会跳那个加油舞。好，比赛开始。准备由裁判发球，两队派出队员跳球。不过呢，没见到裁判，只见到大人队的校长拿着球站在发球位置。好，哈欠侠提醒校长说：“等一等，校长，你是球员，这球应该交给裁判呐。”对呀，球员怎么可以跟裁判是同一个人呢？听起来也是不公平。
校长却说啊，正式比赛的裁判都是大人啊，我是大人，而且是校长，当然就是由我担任裁判喽。哇，好坏哟！可是没办法，他就是校长咩。不管小朋友队怎么抗议啊，校长将球丢向了大人队这边。校长夫人接到球，哈欠侠就使出哈欠神功，赶快把球吸过去。观众的欢呼声还没有来得及响起啊，校长已经吹了哨子，哔，打手犯规。什么啊？哈欠侠不敢相信，他离校长夫人至少有10公尺他哪里打到他的手呢？然后校长就把球拿回来说，请尊重裁判，交回了大人队。大人队将球传给骑驴老师。骑驴老师的超能力是，当他骑上驴子，所有人都会以为他不在现场，那就没有人拦他了呀。所以他后面就写，因此骑驴老师轻松骑着驴子上篮得分啊，没有人防守他，对不对？换小朋友队进攻啦！哈欠侠迅速的将球抛进场中，传给怪女孩。校长跑过来防守，粗鲁的抢走球，还把怪女孩击倒在地上。好可怜哦。然后怪女孩就指着校长说：“你犯规！”校长耸耸肩说：“我没有。”怪女孩赶快拿出魔镜，就摆在校长的面前问：“你看看是谁犯规啊？”然后校长就做出道歉与反省的跪姿，说：“对不起，是我犯规。”怪女孩正想拿走球，校长却又转了一个身，吹起口哨，脸上写着道歉与反省的表情变成一张臭脸。他说：“作为一个诚实的球员，刚刚是我犯规，但是身为一个权威的裁判，犯规的就是你啦。那么校长，你到底是球员还是裁判啊？”怪女孩满脸疑惑。对呀，哪有人这样？他想要判谁就判谁哦，他又不是。好了，算了啦，我不管他是怎样，反正这种想法呢，就怪怪的，一定是讨人厌的人好不好？70页，他说我是球员兼裁判，果然很讨人厌哈。说完，校长将球判给了大人队，骑驴老师不费吹灰之力又上篮得分了。小朋友队并没有气馁哦，我已经气馁了，可是小朋友居然都没有气馁，真是太厉害了哈！可爱公主使出公主神功，命令受过可爱公主恩惠的大人让开，让她得分。大人们全让开了，可是可爱公主没有注意到骑驴老师骑在驴子上来的时候就直接撞上去了，哎呦！哔，撞人！校长口哨声音又响起，可爱公主犯规，球又落入大人队手中了。怎么会这样嘞？怎么比呢？校长传球给夫人，夫人传球给督学，督学传球给家长会会长，家长会会长传球给骑驴老师，骑驴老师站在驴子上，连跳都不必跳，就灌篮得分了。好烂哦！这时候都很想骂脏话，很生气了，对不对？继续看下去吧。小朋友队再接再厉，模仿王使出模仿神功，他模仿骑驴老师的样子，请屁屁超人充当驴子。好聪明哦！你看看是不是光生气是没有用的？赶快想出绝招来对付眼前的状况最重要呢。好。很聪明哦，模仿骑驴老师，左闪右躲，避开所有大人的防守，最后在屁屁超人的肩上用力一跳，擦板得分，耶！哔，校长又逼了，真是哔哔哔，算了，烦死了。他说走步犯规，得分不算哪有这样的？骑驴老师就不会被判走步，我就会被判走步。好，模仿王跑去抗议啦，可是抗议也没用校长还更生气的逼，不服从裁判技术犯规，你犯2次规，所以呢，就由大人队可以罚球了。就这样呢，上半场还没打完比分已经来到了100-0。屁屁超人发现育幼院的小朋友个个愁眉苦脸，脸上全是担心的表情，根本没有半点笑容。我听到这里我都生气了，我怎么可能会有笑容呢？何况是那些可怜的小朋友，他们是要来开心的，越看越伤心，怎么可以？
怎么办呢？当然呢，他们绝对不会在这个时候就在那里生气、伤心，然后哭啊、喊啊，然后在那里耍无赖。他们会想办法，因为他们非常聪明，不只是有超能力哦。好，70页，他就说。糟了，再这样下去反而害小朋友心情更差。上半场只剩下最后3秒钟，有小朋友队发球，他们先叫了暂停，暂停，没错，暂停，然后大家讨论战术。再不得分就完蛋了。屁屁超人和队友商量最后一集的战术该怎么办呢？等一下记得要捏紧鼻子。好，他们讨论完了，就说记得要捏紧鼻子。然后呢，哈欠侠提醒大家记得捏紧你们的鼻子。好，那观众席上的小朋友怎么办呢？屁屁超人担心的问。放心，他们进场的时候都已经拿到飞天马桶纪念版的口罩了。好，暂停时间一结束，大人队全站好了防守位置。他们为了让大家明白，在学校里谁才是老大，对啊，大人一天到晚想要让小孩知道他们才是老大，真是奇怪了。他们本来就是大人对不对？好奇怪，我也觉得好奇怪哦。有些人就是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好不好？好，决心不让小朋友队得到任何分数。校长的哨子正紧握在手上，随时准备吹小朋友犯规。不管小朋友怎么样厉害，他就只要吹他犯规，小朋友就不能继续，对不对？剩3秒要怎么样对付这个校长的绝招呢？好，哈欠侠把球传入场中，对着屁屁超人说：“全看你了，屁屁超人！”然后球传到屁屁超人手上，计时器倒数开始，3、2，屁屁超人双脚半蹲，眉头一紧，脸一皱，腮帮子一鼓，轰的一声冲向对面篮筐。是屁屁超人的绝招喷射屁！小朋友队捏住了鼻子，戴上了口罩。屁屁超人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飞到了篮筐上，顺势朝篮筐猛地一灌。为了怕撞到防守的大人队，他还吊在篮筐上晃了2下。他已经灌篮得分咯。篮筐下的防守员如同面对着像飞机引擎一样大的超级吹风机因为他放的屁实在太厉害，太强大了。喷射屁不只是头发被吹乱，脸皮被吹歪，好好笑连整个人都被吹走了，口吐白沫的坠落在球场的各个角落。可怜的是校长为了吹出犯规不准进球，因为他刚刚就一直等着要吹哨子，对不对？然后他看到一开始倒数，他就吸气准备吹，那他当然就吸进超多的屁啦。可怜他吸最多了。上半场比赛观众爆出的欢呼中结束。虽然小朋友队只得了2分，根本没有赢，100-2。好。前来观看比赛的小朋友都觉得很开心，破涕为笑了，因为终于有转机啦，对不对？总是知道吗？这就是靠聪明努力得来的快乐。好，他们收起了愁容，绽放了笑容，他们充满惊喜的又叫又跳，双手不停的为小朋友队拍手欢呼。我们赶快送大人去医院吧！屁屁超人搬来了飞天马桶，哈欠侠使出哈欠神功，将大人队吸成一团，绑好在飞天马桶的水箱盖上，由屁屁超人载他们就医。之后呢，发校课师母对小朋友队说：“育幼院小朋友能为你们加油欢呼，表示他们心里不仅有足够的快乐，还有满出来溢出来的愉快心情能分享给别人哦。真心的喜欢别人或真心的为别人开心就是因为他心里充满了很饱满的能量呢。就算我用发笑布袋再多的笑，都不一定能够让他们心里这么饱满哦。没错，真正的快乐是发自自己的内心，不是从别人给你的，对吗？最重要的是他们还体会到欢呼与喝彩不一定属于占有优势的那一方。比如说像大人队，他们从头到尾都是不公平，感觉就是一定会赢。可是呢，努力不懈，无论输赢总是会获得最多的欢呼和掌声哦。
是不是很棒的故事呢？超喜欢这一篇的。然后我们今天呢，要介绍一个很无聊的东西，哈哈，这一根是什么？看它是有尾巴的，好，它是一个鱼的形状的，看起来像布偶的东西。那这个东西呢，没错，它是像小抱枕这样，然后它里面放了一种植物的草。那这种植物的草呢，可以让猫咪非常非常的迷恋，就是很喜欢那个味道，会去舔，把它吃进去那个植物。然后那个植物吃进去以后，它就会像喝醉酒一样，非常想要吃更多这样子，然后又醉醺醺的，很好笑。那为什么我们家会有这个呢？因为我们家有猫咪，然后呢，我们就买了猫咪的玩具，这个长得很像碗的东西。然后呢，很多猫咪呢都喜欢躺在上面啊，很舒服啊，叫做摇摇床、摇摇碗之类的。结果我们家2只猫咪都不玩，然后呢，猫咪的妈妈呢就买了这个玩具，想说把这只鱼放在这里面，这样猫咪总会进去玩了吧？结果呢，他们就很聪明，用他们的手掌啊把这只鱼拍出来以后，就在旁边玩这只鱼了。那个碗还是不玩。后来呢，我就买了一种一样是猫咪吃的那种猫草的粉。然后呢，把它撒在这个碗里面。那他们想说，这个有那个猫草味，好香哦，好喜欢去磨蹭。果然一开始他们是去磨蹭，然后呢又把这个，它这个是有洞洞，你看它是瓦楞纸做的，很厉害吧？瓦楞纸，这是手工的哦。它用瓦楞纸做的，然后那个洞洞，那个粉就从那个洞洞掉在地上。然后我们家那个斗南和贝狗呢，又把那个地上的粉吃一吃，然后就在旁边喝醉，很开心在那里。然后这个碗呢，又没有人要了。我也想不出办法来啦。如果有好办法的人，请告诉我好吗？那现在呢，这个碗呢，我只好当帽子了。拜拜。